你这样子又压进去了啦。啊，你有看他在动吗？你笑的话，你会转得动，我才给你个鬼嘞。好，动就好了。哎，不对，要这样哈。嗯，因为它那边就是有一个阻力。对都对不好哦。我真的。有动，它不能动，它不动，好累啊！把它直接翘起来。再动了，再动了，再动了。